我们刚下播啊，我们带我大哥，跟佳佳，跟我小妹，还跟我媳妇一起过来犒劳一下。所以说今天我们一起直播间一起辛苦的，辛苦佳佳了啊！这次辛苦佳佳了，也辛苦我小妹了，辛苦我大哥了，也辛苦了，我们大家来一起干一杯！来，谢谢大哥，谢谢大哥，来倒个几杯，来，大家，大家辛苦了啊！辛苦了，加！感谢粉丝家人们对我们的信任，对我们的支持啊！我今年也遇到了难得的缘分，遇到了小芳，她在那边当老板娘，办超市，所以说我带大家一起盘超市，开心吗？开心。下次还来不来？下次来。嫂子还同不同意？同意。大哥同不同意？对。同意。来，你看。哎呀，吃饱了，大哥满足了。你看，你又为了小芳吃那个阿胶，我又忘了你，开心不开心？开心。哎呀，来大家一起吃。看。尝一下味道。好的。再讲一只虾给你。哎呀，好，我们现在刚吃完夜宵，我们上10楼了。现在都12点多了，是啊。一天过了一天也好累啊。是。我们在直播间炸了一点爆米花，大哥就给我小宝贝吃，然后带了一个焖烧杯。焖什么呢？啊？你焖点什么呢？焖烧杯啊，烧啊。焖烧杯，我是给我带回去给我老妈，她不是咳嗽嘛，然后焖点鸡蛋，还是焖点小米粥喝一下。是的。对老人。今天吃饭又能保温。好，我们好。来，进来一起坐一下。你看我们住的房间漂不漂亮？你看住的房间漂不漂亮？你看像一个狗窝一样的。我刚想说，你自己说出来了。好。嫂子，这个啥东西啊？这个？还有奶粉在里面。这个就不一样。这是吸奶器，这是我小兔兔的粮食，这是吸奶器，所以说要买一个这个吸奶器。对，必须要带上，不带去的话，我可能是吧？过了一个星期，住了1个星期回去，可能是真的会断奶是吧？会断的，真的是没得吃了。是啊。妈妈还是作为一个母亲不容易啊。母子连心哟。对的，也比给宝宝留下，不管多少也都给他留下。是。这是我小兔兔的口粮啊。小米吃，你尝一下。给小米吃，真的好好吃，这里面刚刚吃完，你看几个月了都，吃不动了。要不你装一点，你明天都不要，在火车上吃。不要，在火车上吃嘛。哎，这里有个袋子。给小米。别。有袋子。不要了。吃不了那么多啊。我买了。这是我一点点诚意。今天把你辛苦了。我不要，那我尝2个好不好？我尝2个就好了。真的好吃。真的，你看，炸出来，你看这个爆米花。我尝一下就好，你尝2个就好了。爆米花。脆吧？真的很香，而且它没。明天你要坐8、9个小时的车。我去广西玩千里迢迢从杭州带几个爆米花去广西。这是我一点点。好了，这就买了几点钟的车票？你先一个啊！可以了。谢。可以坐在高铁上吃一下。对，可以拿路带到。不要那么多，真不要。我吃没多少，浪费了。自从跟了你们来杭州之后，你看我这一身的肉，胖了2斤，大，你看。我发现佳佳，你瘦了，所以说你这次跟我一样的过来杭州的，辛苦你了，瘦了。为什么胖了2斤？跟他们在一起太开心了，吃什么东西都停不下来。你问一下我跟秋秋住一房间，半夜我都要提几个草本给他。是啊。停不下来。所以说饿了吧？那么好，胖2斤更好。圆了一圈了。好一点，身体好，身体棒。在此我也非常感谢我小妹跟我一样过来，她又坐不了车，我们兄妹应该的，所以说真的是很辛苦的。我小时候，我那时候7、8岁的时候，我也晕车，也是吐，坐一下车就是头晕啊，就想吐，吐的那个感觉很难受的，所以我小妹也辛苦了。从家里面一直到这边，要坐，他坐火车不会晕车，坐高铁也不会晕车，就是坐汽车，坐小车，都会晕车。他那个车辆的到了红绿灯停一下，他就感觉那个心里就不舒服，全部也想吐出来，说吃的饭全部吐出来了。
所以我看到他那吐的那一幕啊，我心里就不好受。我也感谢我大哥啊，我大哥从家里面又养鸡又养鸭的。所以说我们一出来，我家里面就交给我姐夫了。我姐夫也从吉水骑着小毛驴过来，到我家里又喂鸡、喂鹅、喂鸭的。所以我母亲到我们镇上要关乎小兔兔，所以说有宁姐在那里，我们也不放心不。所以说宁姐要做饭呐，然后又要送我小宝贝上学啊，然后是也不方便，所以就叫我老妈去关顾一下我小兔兔。所以说我们出来差不多有一个星期了，所以我们都是。人在外，心在家，就是每天晚上我做梦都梦见我小兔兔啊，所以说昨天我做了一个美梦，你知道是美梦不？我刚好我让小兔兔坐到我脖子上面，它刚好拉了一股臭臭，我就闻见臭臭，我就天亮了，就醒过来了。喜从天降，就是财运，臭就是财气，知道吧？是啊，所以说今天我就大卖，是财气招财的啊，是啊，生小孩招财，对。大哥是真的好敬业，他大哥真的是永远都是在背后默默的支持。对，站在后面总是默默的支持，不叫他下来他都不会下来的，他一直都在后面。所以我大哥在家里面任劳任怨，尽职尽业，又喂鸡、喂鸭、喂鹅、喂狗的，所以说这次出来就交给我姐夫，我姐夫在家里面也辛苦。那明天祝你们一路顺风啊！我也祝佳佳一路顺风。佳佳买了几点钟的车票啊？我是差不多10点吧。10点比我们晚一点。你们早，他们7点多就要。我们早上7点40就要去高铁站。要不要明天早上跟我们一起过去？6点，你们6点就要起来，我肯定没那么早，因为我比较磨叽，要收拾一下，打扮一下，多睡一下，多休息一下。我们到家里面见。好，1个礼拜之后吧，差不多。祝佳佳一路顺风。祝你们一路长风。我也祝佳佳一路顺风，一路长风。好，可以放手了。那你们也早点休息吧。好，快点好，可以放手了。我们就早点休息，我们明天就准备出发了，俄罗斯。明天回家，回家。快点啊！